可以是吧？你不是两个手机，我一个手机它坏了的嘛，坏了的嘛，一个手机是坏了的。想不想要干红枣呀？就是吃的，就是这样干吃，就是这样吃的，很脆很脆的。一时很的很。想要的话，我给你们晒一个，又实惠又好吃又香的干红枣。去哪里了呀？噔噔噔，这样子的一箱，这样子的一箱，帅哥姐吗？我拍了是发三盒吗？你拍的是牙膏还是巴黑牙呀？巴黑牙的话拍一发四啊，牙膏的话拍一发六，拍一发六，巴黑牙的话就是拍一发四啊，到手四啊，帅哥姐吗？对，下面小黄车里面去买。来，我们红枣9.9，9.9，算给你吗？刚剥脆，很脆很脆，到手一箱，一包，两包，三包，四包，五包，六包，七包，八包，九包，十包。到手十包，再一个点吗？没有糖是吧？它没有糖啊，没有糖，但它本身红枣就是甜，有点甜的嘛，甜的嘛。啊，主要因为在直播，香甜味，对的，香甜味，香甜味啊，帅哥姐们。9.9啊，赶紧去拍这个的话，应该也没有多少啊，帅哥们，赶紧去拍这个算一个福利的啊，帅哥们。而且我们都吃红枣，很好吃，对对对，十八，好香。我拍了牙膏，什么时候发货？每天发货啊，每天发货，帅哥姐们，每天发货。还没有拍，赶紧去拍红枣。每天发货啊！香脆香脆的，干不脆。拍了佳琪，好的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我们喜欢吃的去拍啊，拍了，我拍了发货。好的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啊，谢谢叔叔阿姨们。好香，我好喜欢吃啊。拍了两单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啊！谢谢帅哥姐们，三个朋友都拍了，支持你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但是你们不要为了支持啊，只随去拍，你们要真的自己想吃或者自己需要用，再去拍啊，帅哥姐们，不要花冤枉钱，不要花冤枉钱啊！再吃一包，永远永远支持你，谢谢你们的支持啊，谢谢。它里面有好多，也有好多。拍了两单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一包有多少颗？它不一样吧？一包我看一下，我这一包我吃了一颗，一颗，两颗，三颗，四颗，五颗，六颗，七颗，
这一包的话有八个，这包有这么大的有八个。而且刚好去上班，我上班的话，上班的话就没有时间了嘛，没有时间忙的话比较好嘛，对不对？你拍了一张佳琪，谢谢。阿紫拜拜，你要去睡觉了吗？必须得支持女儿，谢谢你们的支持啊！你们那么多叔叔一直在爱着我，一直在支持我，我会越来越好看的，对不对？拍了三单佳琪，谢谢。这黄枣让你们可以多拍一下。我也不说了，这个的话9.9，这个那个我也就不说了。你们自己去拍就可以了，去下方小黄车去看，想要什么去拍什么，想要什么就拍什么，我就不多说了。都在下方小黄车，帅哥姐们，我们自己去看，然后自己去拍，我就挂在那里不下车。阿紫肯定支持你啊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，爱你们哟。拍了红枣，好的，谢谢红枣，那你们可以多拍几单。牙膏的话拍一单就可以了，一家拍一单，牙膏的话六支，天哪，什么概念？巴黑羊的话，我们家里有叔叔阿姨啊、老人呀、啊，或者小孩啊，就是晚上睡，就是我怎么说呢？我就是我怕的要我说了，提示知道吗？其实很多叔叔阿姨你们知道的可以打在后背上。我早拍了，谢谢。阿紫多吃一点，你瘦了。我早拍了两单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对，挂在那里，然后我们自己慢慢自己去看，自己想要什么去拍什么，好不好？自己想要什么就拍什么，自己想要什么就去拍什么。就是我建议帅哥姐们，你们去拍那个巴黑羊，知道吗？其实我建议你们去拍这个白黑羊，因为我的叔叔阿姨都是粉丝，都是基本上都是上来就30-40岁呀、啊、那种，对不对？30-40岁以上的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可以真的多去拍这个，因为我觉得女孩子也好，男孩子也好，多喝这个是对哪里都好的，知道吗？对这里呀、啊，对晚上睡就翻来覆去的呀，数星星呀，干嘛的那些。真的可以去拍这个去喝，晚上一杯早上一杯的这样去喝，知道吗？晚上一杯早上一杯这样去喝，然后你们拍回去之后，你们打拆开一两包去喝，你们觉得不好喝的话就把它退回来就可以了，啊，你的性格太好了。应该基本上人的性格都是像我这样的吧，我这个不是性格不是好，我这个性格是笨。你们拆开一两包喝，你们不喜欢不满意就可以随时退回来的啊，知道吗？帅哥你们，我都已经整整喝了一盒了，你们看一下这一盒里面还有没有，没有了，刚刚最后一包被我泡喝了，没有了。所以我们可以多拍，可以去拍，一人可以去选择一单这个，帅哥你们，真的一人可以去选择一单这个，对，多喝这个是对身体，对的，很多叔叔阿姨都明白，很多叔叔阿姨都懂。拍了阿紫最善良了，没有。其实说实话，我的话，你看，我前一段时间我又不上班，我可以给你们卖东西的，但是我觉得东西的话就是到了，我可以给你们卖，但是我觉得我自己都还没有试吃，我也自己都还没有试用，我就不放心给你们，知道吗？甩给你们，所以呢，我自己试吃了整整，特别是我这两天上夜班，我经常吃这个，它确实是很好的。而且我这几天不是睡不着，老是睡不着嘛。阿
子你拉黑粉好多粉丝，没事没事啊，我们只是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而已，也没有什么黑粉白粉的，对不对？就是每个人的想法都不一样嘛，所以呢让他们就是怎么说就怎么说呗，没事的。阿子你没有看到，不是不会看，嗯，对，每个人的分子不一样，对对对，每个人的思想和这个想法什么都不一样的嘛，帅哥姐妹，对不对？所以呢我们也不要去说谁是黑粉谁是怎么怎么样，每个人的就是那个想法那个，哎呀，怎么说呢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，我也不知道就怎么去表达。阿子，我怎么加不了粉丝团？加得了，粉丝团就在这个上面这里。还有帅哥姐妹，我们可以去加群啊，去加群。然后我有的时候没有时间直播的话，我们可以在直播间就群里面去聊，知道吗？去群里面去聊，好好的加油。好的呢，我会好好的加油的。嗯，对，粉丝团就在这个右上角这个爱心这里，帅给你们多点一点这个右上角这个粉丝团。我感觉我现在粉丝团是多少，我现在粉丝团是6400，帅给姐们。牙膏有啊，牙膏在下方，牙膏在下方，我加不进去，加得进去的加进，你们去加那种人少的啊，人少的去加那个人少的，帅给姐们。来，我们再拍一下牙膏，帅哥姐妹，我们还没有拍到牙膏的，帅哥姐妹，我们再拍一下牙膏，益生菌的牙膏，益生菌的牙膏，拍一发六，今天直播活动价拍一发六啊，帅哥姐妹，整整六瓶啊，整整六瓶，拍一发六，帅哥姐妹，阿子加油，好的，会加油的，会加油的，拍一发六，整整六只，对，是六只，对的。对，我们口气重啊，就是张口了，是坐在别人的旁边都尴尬都不敢张口的那种叔叔阿姨啊，还有我们经常就是我们的叔叔们爱抽烟啊，爱喝茶呀，爱吃槟榔呀，对不对？也要用好一点的牙膏，知道吗，帅哥们？其实我觉得人我们嘴巴是很重要的，因为张口说话呀干嘛的时候就会可以让人很尴尬，真的。到手六只，对对，到手六只。嗯哼哼，你拍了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拍了牙膏，日又日就又，好的好的。天哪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苏爱给姐们的支持。正能量，其实我感觉，其实我这样子跟你们聊天，我也很开心，有的时候很开心。我是一个这样子的人，帅哥们，我的心就会也很容易就是很开心，也很容易就是很伤心的那种，很容易很开心，很容易很伤心的那种。不知道为什么，谢谢加入粉丝团。对，还没有关注阿子的，关注一下阿子啊！还没有关注阿子，关注一下阿子。也拍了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多想一点开心的事，嗯，我看一下，目前的话也没有什么开心的事，也有，就是让我认识了那么多叔叔阿姨，也是一种开心的事。然后让我经历了那么多事情，也是一种好事，也是一种开心的事，对不对？嗯，我相信以后也会有很多很多开心的事会等着我来开心，等着我来开心。对，叔叔阿姨喜欢我也是开心的事，真的。